第32篇，蒙主赦宥，乃為有福。得赦免其過，遮蓋其罪的，這人是有福的。凡心裏沒有詭詐，耶和華不算為有罪的，這人是有福的。我閉口不認罪的時候，因終日唉哼而骨頭枯乾。黑夜白日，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，我的精液耗盡，如同夏天的乾旱。我向你陳明我的罪，不隱瞞我的惡。我說，我要向耶和華承認我的過犯，你就赦免我的罪惡。為此，凡虔誠人都當趁你可尋找的時候禱告你。大水泛溢的時候，必不能到他那裏。你是我藏身之處，你必保佑我脫離苦難，以得救的樂歌四面環繞我。倚恃耶和華者，必得慈愛。我要教導你，指示你當行的路。我要定睛在你身上勸誡你，你不可像那無知的騾馬，必用嚼環轡頭勒住他，不然就不能馴服。惡人必多受苦楚，唯獨倚靠耶和華的，必有慈愛四面環繞他。你們義人應當靠耶和華歡喜快樂，你們心裏正直的人都當歡呼。